他看着一瞅，家伙，这另类呀，这是一个。大家好啊，现在我们这地方下上雨了，本来打算呢今天要把牛赶山上去的，但是这下上雨也没法赶呢，就得等晴天了，这两天都有雨。然后呢我那牛呢还没有位子了，位都吃没了，上我这个正义大哥他们这个圈里边拉点草喂两天，坚持两天了呢，再对付两天，然后晴天了就给他赶山上去了，就给他们。拿这个电动车往那拉拉拉一对的喂，这一车吧，一车多点，拉点先喂着。看我大哥这些牛都喂上了，他的牛多呀，他牛这一大串三十多头牛啊，都喂上草了。这个小牛犊会不会占地方？下在他妈跟前，在俩牛中间挤着他呢。这俩牛的肚子中间热乎呀，俩往那一呆，俩这小牛犊真好玩，这小牛犊老实的那站着，家伙一动不动的。看这帮牛犊都吃饱了，外边下着雨呢，都在这圈里待着呢。这个家伙这刚才我正义大哥给倒过来一包草，这回牛就能吃两天了，吃两三天，两三天以后晴天了，牛就该上山了，也给牛也都喂上了。给我这帮牛屁股上都刷上点蓝油，明天就早晨就上山了，就赶山上去了。赶山上到时候为了好找好认他们，给他们刷上油。对啊，还给刷个蓝甲，让我媳妇儿，然后这样他们种群里边全看着一瞅，然后这另类呀，这是一个。哎，天哪。